如果说牛提供了力量的脊梁，马带来的是征服于远方，羊带来了温暖的拥抱，那么有一种动物啊，它从黎明中苏醒，用第一声啼叫唤醒世界。它不只给人类送来鲜美的肉食，更带来一个日常奇迹。但这个小小的营养满满的礼物啊，重塑了人类的早餐，甚至改变了农业的节奏和文明的脉动。它就是我们最亲切的伙伴——鸡。上一期啊，我们聊的是羊，了解了这个人类最早的伙伴如何用它的毛、肉和奶为人类带来了温暖和定居，并塑造了早期的游牧文化。今天我们聊的主角是鸡，它是人类最早的闹钟，它用它的蛋和肉丰富了人类的餐桌。本期啊，我们将深入探索这个看似普通的家禽是如何从丛林里的野鸡一步步走上人类餐桌，并以一种润物细无声的方式深刻地改变了人类的饮食结构和生活方式。话说8000万年前，鸡的远祖丛林鸡已经在东南亚的热带雨林中翩翩起舞。这些野鸡啊，可不是我们今天看到的那些扑嘟嘟的家鸡，它们身材修长，羽毛斑斓，像极了森林里的精灵。公鸡的尾羽啊长达1米，闪烁着金属光泽，母鸡则低调的多，伪装成落叶般融入环境。野鸡的生存智慧简直是进化界的教科书。首先啊，它是天生的伪装大师，羽毛的颜色和图案能完美匹配雨林的绿意和斑驳光影，让捕食者比喻豹子或鹰隼。眼望过去，只觉得是树叶在风中抖动。母鸡下蛋时会特意选择隐秘的光丛，蛋壳上布满伪装斑点，甚至会用树叶盖住窝，确保小鸡一出生就继承这份饮食术。更酷的是野鸡的社交游戏，它们不是独行侠，而是小团体玩家。公鸡会通过高亢的啼叫宣示领地，声音能传出上百米，警告其他雄性这里是我的地盘。原鸡们斗起来啊，不是靠蛮力，而是靠爪子和喙进行精准的剑术对决，避免不必要的伤亡。这种高效的社交结构让野鸡在资源有限的雨林中茁壮成长。野鸡的饮食也超级灵活，它们是杂食高手，早晨捉食石子和昆虫，中午啃点野果，晚上还敢偷袭小蜥蜴。这样的实验能力啊，让他们从印度尼西亚的岛屿扩散到整个东南亚，甚至远达中国南部和印度。考古证据显示啊，在泰国和越南的旧石器遗址中发现了野鸡骨骼化石，证明1万年前这些丛林幽灵已经是当地的生态明星。野鸡的寿命不长，通常只有3到5年，却能1年下10至15窝蛋，每窝吧4到6个。这样高效的繁殖力啊，本来是为了生存而生，却意外成了驯化的金矿。想象一下，早期的猎人偷偷地跟着野鸡的叫声找到蛋窝，那一刻的惊喜该有多大？鸡的驯化比羊要晚一点，但更像一场意外的浪漫喜剧。它不像牛马那样被征服，而是像老朋友般自然融入人类的生活。考古学家认为啊，鸡的驯化起步于约8000年前的东南亚，主要是泰国、马来西亚和中国东南的新石器时代渗入。最初啊，人类对鸡的兴趣纯属美食驱动，在马来半岛的鳞甲遗址出土了大量野鸡骨头，上面有明显的烧烤痕迹。早期猎人会设置陷阱捕鸡，等鸡尾一下子吃不完，会留一些关在简易的猪笼里，当然也会给它们喂食。渐渐地，他们注意到圈养的鸡下蛋更多，不要到处找窝了，这可是个大发现。一个野鸡1年产几十个蛋，圈起来下蛋就更多。驯化过程超级有趣，充满了试错的乐趣。人类先从母鸡下手，因为它们产蛋稳定。公鸡一开始被嫌弃，因为它爱打架，但很快人们发现选温和的公鸡配种能生出更温驯的后代。
通过多代选择，鸡的体型慢慢就变少，羽毛变短，啼叫声也从野性的长鸣变成了家常的呜呜。有趣的是，鸡的颜色多样性从红的到黑的，就是从野鸡的斑斓遗传来的。今天的土鸡还保留着这份野性美。鸡的传播速度快得惊人，从东南亚，鸡随人类迁徙5000年前就到了印度河流域，接着鸡就跨过了喜马拉雅山进入中东。约4000年前的伊朗遗址发现了最早的家鸡骨头，那时候鸡已经从野味变成家常。再后来腓尼基商人把鸡带到地中海，希腊人惊呼这鸟会唱歌，还下蛋。罗马人就更夸张直接把鸡养在别墅里当宠物。在中国，鸡的痕迹最早见于仰韶文化，也就距今6000年。甲骨文里鸡字就出现了，常用于占卜。鸡啼的方向预示着鸡凶。早期的鸡爱逃跑，农民得用篱笆围住。公鸡有黎鸣啼叫的遗传特性，于是鸡鸣取代了原始的杀戮。渐渐地，鸡从丛林幽灵变成了晨曦的使者。公鸡啼叫不是闹钟那么简单，它是农业节奏的守护者。古人用鸡鸣来分时，第一鸣黎明起床耕田，第二鸣喂牲畜，第三鸣收工。埃及金字塔铭文有鸡啼时播种，确保农时菌。中国诗经里鸡鸣象征勤劳，鸡祭明也，朝祭爷爷。说起鸡的驯化，最闪耀的明星莫过于鸡蛋。这个小小的椭圆体蕴藏着农业史的巨大转折。它不只是一种食物，更是营养革命的先锋。一个鸡蛋大概50-60克，却打包了6克蛋白质、5克脂肪和丰富的维生素。蛋黄里的叶黄素护眼，蛋清里的卵清蛋白易消化。更神奇的是，鸡蛋是完美组合，氨基酸比例接近人体需求，吸收率高达97%。古代人不懂这些，但本能知道吃蛋不饿，精神好。相比野味蛋更稳定，一只母鸡一周能下4到5个，远超野鸡的零星产出。驯化后，人类开始优化鸡蛋，显育高产鸡种，比如中国的乌鸡，蛋大壳薄，营养泛泛。蛋的保存也成艺术，在中东，农民用泥土或草埋蛋，能存1个月。在罗马，富人用橄榄油涂鸡蛋，能防霉变。这些技巧让蛋从季节性食物变成日常必备。蛋对农业的影响堪称早餐革命。在古埃及法老的早餐就是煮鸡蛋配面包。古希腊哲学家亚里士多德赞美蛋为宇宙的种子。蛋的出现补齐了谷物为主的饮食蛋白缺失，尤其对儿童和孕妇，蛋是救星。历史数据显示新石器时代后，人类平均寿命延长了5到10年，鸡蛋可以说是功不可没。但鸡蛋不只是填饱肚子，还催生了产业。约3000年前的印度就出现了鸡蛋市场，农民用篮子运蛋换米。在中国周朝有蛋税，每户交蛋作为贡品。说到这里我想起了儿时的自己。我是60年代出生的，家庭比较贫困，鸡蛋相当于我家的货币。家里的酱油、火柴、煤油等日用品基本上是盯着鸡的屁股的，还有我的铅笔、练习本也都是靠着鸡窝的。小时候嘴馋，想在鸡窝里偷个鸡蛋去换汽水、冰棍什么的，那是没门的。母亲每天早上都摸过鸡的屁股，每天有几个鸡蛋它是有售的，如果少了的话，那主编条子可是不认人的。如果说鸡蛋改变了营养结构，那么鸡肉的普及这是现代农业的一场革命。在古代鸡肉并不是主流肉食，因为鸡体型小，饲养效率不算高。但就是近现代以后，随着人口增加和饲养技术的发展，鸡肉逐渐成为最重要的肉类之一。20世纪以来，科学的饲养体系和快速育种技术
让鸡的产肉效率飞速提升，以致现代肉鸡啊，从孵化到出栏只需要40几天，这在古代是不可想象的。鸡肉的优势在于价格便宜，易于规模化养殖，而且不像牛羊那样需要大量牧场，因此啊，鸡肉逐渐取代猪肉和牛肉，成为世界上消费量最高的肉类之一。这就是为什么今天无论你在北京还是在纽约，在巴黎还是内罗毕，都能吃到炸鸡、烤鸡、炖鸡汤。鸡真正成为了全球化的食物。当然了，这样的鸡肉啊，远没有儿时吃的味道。鸡虽然起源于东南亚，但很快啊，它就跟随着人类的迁徙和贸易，一路传播到全世界。在中国，鸡被称为五德之亲，为什么？因为它有文、武、勇、仁、信5种美德。头上有冠，象征稳；脚上有具，象征武；敢打敢斗，象征勇；手持大名，象征信；呼唤同伴，象征仁。所以啊，鸡在中国不仅是食物，更是文化符号。在印度啊，鸡与宗教关系密切，有些神像的坐骑就是公鸡，它象征着驱出黑暗，迎来光明。而到了波斯和地中海世界，鸡的地位也越来越重要。奥林匹克赛场甚至有过斗鸡表演，罗马人则把鸡当作战争的预兆。罗马军队啊，出征前会观察鸡吃不吃东西，如果鸡吃得欢，就说明了胜利在望；如果鸡不吃东西，那军心就会受到打击。鸡啊，一路西传，最终通过丝绸之路和海上贸易遍布欧亚大陆。除了饮食，鸡还深深地刻进了人类的文化。在中国啊，鸡是12生肖之一，而且鸡和吉谐音，所以啊，鸡一直被认为是吉祥之物。古代宫廷里还常用鸡形装饰，寓意祥瑞。在基督教文化中，鸡也是重要的象征。圣经里记载，彼得3次否认耶稣，而鸡鸣呢，成了悔悟的象征。直到今天，很多教堂里的屋顶还会立着一只公鸡的风向标。在伊斯兰世界，鸡同样是日常饮食的重要部分。穆斯林的清真饮食体系里啊，鸡肉被广泛应用。肯德基全球连锁，成为方便快捷的营养食品。可以说，鸡啊不仅改变了我们的饮食，还深深地影响了人类的信仰和文化符号。从丛林中小小的野生原鸡到全球餐桌上的家鸡，它的故事啊跨越了数千年。它让人类获得了稳定的蛋白质来源，改变了饮食结构，推动了农业和人口的发展。它不仅是人类的食物伙伴，更是文化与信仰的象征。小小的一只鸡啊，见证了人类文明的进步。最后，我们来讨论一个老生常谈却没有答案的话题：到底是先有鸡还是先有蛋？